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石头。这节课我们来讲讲万象台无界的系统性付费推广思维。这节课呢没有什么实操的东西，但是能够帮助大家梳理思路。因为很多人在付费推广的时候啊，有很多错误的想法、错误的观点，导致在推广的过程当中效果非常的差，或者刚刚有点效果，突然就结束了推广，就导致了大量的浪费。这节课我们会分3个部分给大家详细的梳理思路。第一个，付费推广的作用。付费推广有很多错误的认知，就第一。大家会认为花了钱我就得能够卖货啊，还有就是认为说我花了钱就能够赚钱。经常有人抱怨说淘宝啊怎么地啊，为什么我花了那么多钱，然后一直在赔钱？你不如多多好，多多一开车就卖了。但是你想想，开多多开那个车能赚钱吗？其实一样也赚不了钱，是吧？这个至于说你开车能不能赚钱，很多时候不是开车的问题，可能本身还是在于产品自身的问题啊。包括我们推广了能不能卖货，也不光是推广计划的问题，很多时候也要考虑产品的问题。第3个就是认为推广了它就一定会有免费流量，其实推广了不一定会有免费流量。为什么？我们来看第2个点啊，万象台无界的作用是什么啊？我们也可以理解为就是付费推广的作用是什么？付费推广就是花钱买流量的工具，就是你花了钱把这个流量买过来，流量买过来了，这个产品能不能爆不一定啊。在过去大量的案例当中，就包括那些非常有钱的，像腾讯呀、什么万达呀，他们很有钱了吧？他们做了很多产品，其实也一样也是做不起来。为什么？产品自身不行，再多的钱其实也是没有用的。所以这个付费推广的工具，它只是一个花钱买流量的工具，能够让你的产品得到更多的曝光，能够加速产品的曝光，有利于产品的快速成长，但不是说一定能够让产品快速成长。第3个，通过推广间接撬动自然流量。通过付费推广呢，积累一定的数据之后呢，是可以带动自然流量的增长的。但是它是有要求的，并不是说我只要花了钱，免费流量就一定能够起来，一定能够稳得住。它有2个点，一个是率，一个是量的要求。很多人在做付费推广的时候，他要么就是率不达标，要么就是量不达标，要么就是2个不达标。但是总是在讲我花了钱了，你为什么不给我免费流量？其实很多时候就是因为数据不达标，所以导致了不给你。那第一个率，我们来解释一下，给大家讲讲这个率。率指的是点击率、加购率和转化率，是指的这3个数据你能不能达到同行的这种特普级产品的这种水平。如果你能够达到了，那么它是有条件起来这个免费流量的。像低客单产品呢，主要考核的就是点击率和转化率，因为低客单产品它的转化周期比较短，不需要经过长时间的考虑，所以主要考核的是点击率和加购率，这2个数据达标了，那么基本都有做起来的这种可能性啊，有这个基本的条件了。而中高客单产品呢，它主要考核的是点击率和加购率，这2个指标能不能达标？这2个指标达标了，那这个产品呢，它也具备了起来的条件。点击率呢，一方面是我们拿免费流量的基础，第2方面呢是我们这个付费推广的基础。因为付费推广，如果你的点击率不达标，那么这个计划的权重可能就很难上去。我们想往上放量的时候就很难放量，所以记住这些是基础，基础达标了，我们才能够拿量。当你的计划的率点击率、加购率、转化率这些数据达标了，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去放量了。把你的点击率给它快速的拉起来，把你的加购量快速的拉起来，转化量快速的拉起来这些起来了之后呢，这个链接才有可能起来免费的流量不管是什么推荐的流量，或者是搜索的流量，总之呢，这些达标才能够带得起来。但现在很多人在做付费推广的时候，这2个点要么就是它率达标了，量不达标。这种是什么表现呢？就是我每天开的那个付费推广，它的金额是一样的，比如说我每天都是50块钱。虽然说我的点击率也很高，加购率也很高，转化率很高，但是你的量不够多，它一样起不来免费流量那这个是需要有一个快速增长的一个过程。至于说怎么做，怎么通过付费推广来带动免费流量带动搜索流量带动推荐流量我们后边会有更详细的课程来讲解这些具体的实操的细节。这个量，有些人呢就是我的量达标了，但是我的率不达标比如说我每天开个3000、5000，甚至说要开1万。那为什么我开这么大的量也是起不来免费流量，甚至越开越少呢？它就是受到率的影响，可能你的率本身不达标，你在大量的拉升的时候，通过这个量的积累，然后间接的撬动了这个免费流量。但是免费流量起来之后呢，自身的率不达标，它根本就维持不住，它一样会掉的。所以想要起来免费流量，这2个指标都要达标才能够起得来。
所以产品自身是核心，是吧？产品啊，然后你的这种内功啊，还有就是你推广的细节啊，这些做到了，你再去放量，这个产品才能够起得来，而不是盲目的上来就往死里去砸钱。如果真的就那么简单，花钱就能够快速的赚到钱的话，那肯定轮不到这些中小的卖家，因为那些资本比你们要有钱多了，是不是？他们要砸起来钱，根本就轮不到你们。所以想要做好电商的运营，这些细节还是要注意的。第4个就是通过推广实现直接的盈利。付费推广呢，有些产品的利润是非常高的，比如像那些卖机械设备的，我们直接花了钱啊，然后卖出去之后呢，卖一件可能有几千甚至上万的利润，它就能直接盈利。还有一些产品呢，就像我们自己做了一个小电器的产品，这个产品的毛利在50%，我们卖的客单价在400左右，卖出去一单呢，差不多有200左右的这种毛利。那我们在做付费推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通过付费推广来实现盈利。像这样的产品呢，我们就直接有很高的利润了。那么这个产品要不要考虑什么免费流量的问题呢？其实如果你付费推广就可以实现快速的赚钱了，干嘛要去考虑什么免费流量的问题呢？经常会有人讲，我们在做一个链接的时候，我们要考虑它的免费流量和付费流量的一个占比啊，然后付费流量呢要控制到30%以内。其实这个要看具体的条件的。如果你产品的利润真的很高，花钱就可以直接实现赚钱了，就不用考虑免费流量了。因为你如果为了去得到这个免费流量，你可能要付出的成本要高很多，所以没有必要非要去控制这个付费的占比。只有你的产品利润率特别低的时候，我们才要控制这个付费推广的占比。好，这是关于第1个付费推广的作用。第2个，付费推广的必要的条件啊，第1个主要条件，想要去做付费推广的第一个事儿就是你的产品是不是要有足够高的利润？如果你的利润足够高，那么就能支持你长期的进行推广啊，或者是直接通过付费推广呢实现盈利。就像刚刚我们讲的，直接花钱就开始赚钱了。那如果你的产品的利润不够高呢，那低利润的产品就只能短期推，像那种食品类的产品啊，毛利特别低，一单只有几块钱这种，那你就不能长期的推，长期推必然会导致亏损。所以这里面呢，我们要通过这个付费推广呢，用来干嘛呢？进行测试和拉动免费流量为主。测试的话也是短期的测试，拉动免费流量呢也是短期的推，绝对不能长期的推啊，因为长期推根本就没有办法实现盈利。第2个，推广的资金。推广这个事儿你一定得想明白，不是说我花个一天100-200块钱，然后就能把这个店铺做得特别的好，就能够通过付费推广，然后带来多大的这种免费的流量，它是很难实现的。你的推广资金一定要跟得上。你这样的话才能够带动这个免费流量的爆发。如果推广资金不够，那就要考虑的问题就是我们要通过付费推广实现短期的盈利，而不是说打什么爆款的问题了。资金充足的，那你就全周期的推，从你开始做店开始就直接上付费推广，这样是比较好的。因为付费推广所带来的人群标签是非常精准的，那它会形成一个正向的循环。你推的越多，推的时间越久，那你的权重就会越高，你的人群就会越精准。后期你在上链接的时候，它越容易快速的起来免费的流量啊。资金少的呢，就是在测试阶段和入池阶段推一下就行了，不要全周期推。产品供应链啊，你的产品的供应是不是稳定，品质是不是稳定，是不是有竞争优势，这个非常重要。如果这个产品你花了好多钱，好不容易把它推起来了，那你的产品没有了啊，发货跟不上了，那么这时候不就完蛋了吗？前期所有的投入就浪费掉了。还有第2个就是品质是不是稳定，如果这个产品卖起来了，你的这个产品的质量出现了问题，出现了品退，那么就会出现这个品退导致这个链接死掉，因为出现品退多了，它必定会出现罚款呐，或者是说降权呐，导致的你没有流量啊，非常难受的。我们自己做的产品就遇到了这样的问题，包括这个供应的问题呢。我们前段时间有一个学员做那种童车的一个学员就遇到了这样的一个问题，本身这个产品卖的好好的，然后突然呢就供应跟不上了，过了10天才跟上发货，那后来流量不就全掉了吗？啊，包括这个品质问题，我们自己也遇到了。今年已经死掉了3-4个top级的链接，就是因为在卖的过程当中，产品的品质不行，导致的品退比较多，所以死掉了。所以大家在推一个链接的时候，一定要先解决掉这个产品的自身的问题啊，供应链就是这个库存啊，或者是说生产的速度能不能跟得上啊，品质能不能跟得上，还有就是你这个产品是不是有竞争优势。产品自身有竞争优势的话，你做付费推广，它比较容易起来。啊，并不是说我随便拿一个什么产品，别人卖了这个10万件了，我拿来我就要把这个产品打爆，那你有多少钱能够抢得过别人呢？是不是？这时候就产品一样的话，你是没有任何优势的，只靠技术是很难解决问题的，因为拼钱别人一定比你多，别人已经在供应链上具有很强的优势了。你一天卖个10件，那你的进价可能会是100，比如说这个产品啊，你进价100块钱，
别人呢一天卖个1000件，别人的均价呢可能是80或者70，那么他在做付费的时候，他明显要比你有优势的多啊，因为利润率要足够的高。最后一个是产品自身的数据，这个数据包括转化率啊、收藏加购率啊、点击率啊，包括这些数据。这些数据受什么影响呢？受产品自身的。你像非标品呢，就主要是看款式；标品的话，主要是看你这个产品的这种视觉啊、功能啊等等啊，以及价格啊等等这些东西。产品自身的数据达标了，这个品我们才能够开始进行推广。这几个条件啊，你最起码你要具备一个吧。如果你都具备，那肯定是更好的。具备了这些条件之后，我们才能进入到推广的这个阶段啊。有些特殊的类目呢，它是需要特殊的前置审批的。比如像医疗器械啊、功效类的产品、保健类的产品，以及一些虚拟类的产品，这些产品是需要进行提前审批的。当然，虽然说审批起来比较麻烦，但是它也有个好处，就是它的入行的门槛比较高，是吧？一旦就是你入这个行业了，一旦你审批通过了，别人想跟你竞争，相对来讲还是比较难的。好，这是付费推广的必要的条件。付费推广的目的，付费推广呢，我们给它整合成了啊，给它整理出来了8个推广的目的。当然，如果你要再整得更细一点，可能还会比较多一点。在付费推广这块呢，很多人最头疼的一个事儿就是它的推广目的非常的不明确，不知道自己这个推广是要解决什么问题。往往我问我们有些学员的时候，你们做付费推广的目的是什么？他经常会说我要买流量，我要花钱打造爆款啊，我要打造免费流量。是啊，那些是叫终极的目的，但是在不同的阶段，你的操作的方式，基于不同的目的操作的方式就是不一样的。你比如说，你测款测图和上标签操作能一样吗？你加的词啊，你加的人群啊，包括你推广的位置啊，可能都不太一样。你低价引流的打法和你去打造高投产的打法能一样吗？和拉自然流量的打法它也不一样，是不是？和拉新、收割以及线上获客的打法，它就更不一样了。线上获客考虑的是什么？考虑的就是线上能不能拿到客户的线索，以比较低，它主要考核的是你能不能低成本的获客，线上是没有什么成交的。而投产车呢，要求的是线上要有高投产的，而拉自然流量的车呢，前期是不能考虑投产的。所以你不同的目的你要搞清楚，不同的目的怎么开，而不是只有一个目的，我要拿免费流量或者我要打爆款，那不叫目的，那叫最终的目的。我们最终的结果是要拿到这样的一个结果，但是过程这些是过程，在过程当中我们需要基于这个不同的目的去做我们的付费的推广啊。第一个，先说测图测款要解决的问题。测图测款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测试出达到要求的产品或者图片。非标品呢，我们是要进行这个测款的，而标品呢是要测图的。我们测试的目的就是看看我们的产品的加购率啊、转化率能不能跟上啊，测我们的图片的点击率、加购率能不能跟上，测这些点。核心点的就是测款的话，主要测的是收藏加购和转化的数据，而不是看什么投产。你千万不要在测款的时候跟我讲啊，我那个投产太差了，我这个很难受啊。你不要难受，因为测款的时候我们看的就是加购和转化。如果在测款阶段你的产品就能产生非常好的投产、非常好的转化，那这个品呢大概率是非常容易爆的。因为测款的时候流量相对来讲它没有那么的精准啊。如果在这种情况下产品的数据就特别棒，那打爆的概率就是非常高了。测图啊，我们要测的主要是点击率和加购率。在测图的时候不要只管点击率，不管这个加购率，因为点击率高不代表这个产品一定能产生好的数据，一定是点击率和加购率都高的话，那就证明了什么？图和你的产品是匹配的，它的加购率才会高。有很多人在做测图的时候，他往往测出来这个图的点击率特别棒，但是呢加购率特别差，转化率特别差。什么原因呢？就是你这张图片虽然说点击率很高，但是你的图和你的产品，就是和你的详情页之间，它并不完全匹配，或者说匹配度很低，这就会导致来的流量不精准，那就会导致你的收藏加购比较差。所以测图的时候既要看点击率，也要看收藏加购率，但重点我们看的就是加购率啊。适合的阶段，测图测款适合的阶段呢，就是新品上架期呢，我们可以进行这个测图的测款，当然肯定是先测款再测图啊。中期呢，我们可以进行测图，因为中期在推广在这个链接操作的过程当中，会出现可能说图片的点击率下滑呀，用的时间长了，图片不行了，我们要换一换呢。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去重新去测图了啊。这个测图呢，可以贯穿在整个的链接操作的各个阶段，这个是没有什么大的问题的。好，这是关于这个测图测款的这个内容。测图测款呢，这个不是说我这里没有给大家讲具体的实操的细节，因为我们后边还有专门的实操细节的课程。这节课我们不是一个实操的课程，只是一个梳理思维的一个课程。我为什么把这节课放在我们的第一节课？因为第一节课就是先帮你把思路梳理清楚，思路都搞不清楚的话，你说你怎么做？
思路不对的话，方向不对的话，你的每一步都可能是错的。有句话怎么说？方向选错了，你的所有的努力都是白费的。其实很多的电商运营在整个的努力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你怎么努力都起不来，为什么？方向错了。所以我们第一件事呢，就是我希望先通过这节课帮你把方向梳理清楚，方向对了，未来才有可能拿到比较不错的结果。第二个，上标签，上标签的这个付费推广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新链接上标签，因为人群标签新链接刚做的时候，它的人群标签并不明确，它只有产品的标签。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买来一定的流量，帮助这个产品去形成一定的成交，从而呢形成链接的人群标签，那方便于我们后期基于这个标签拿到更多的精准的流量就是这样的一个目的。老链接呢，人群标签不精准的时候，也可以通过付费推广去修正这个产品的人群标签，这是我们要解决的一个问题上标签就要解决标签问题，核心点至于说这个怎么看自己的标签精准不精准我们也有相关的课程会讲清楚如何去分析自己的人群标签如何分析自己的免费流量的标签准不准，如何分析自己的付费推广的准不准我们都会有相关的课程去讲这个内容第二个核心点，核心点呢就是真实成交的积累，因为给产品上标签，如果只是有流量进来，它是很难修正标签的；如果只是有收藏加购进来，它也很难去修正这个标签。一定是积累了一定的真实成交之后，那么它的标签才容易上去。所以这个主要是看成交但是主要不看投产。如果你又看投产又看成交的话，这个就相对来讲比较难了，因为这个阶段会有很多流量不是很精准，所以投产一般不会太高。适合的阶段，新品上架上标签入池。在新品刚上架的时候，我们通过上标签的方式带动产品入池。这个阶段是要做这样的一个直通车的，不是直通车就是万象台里边的操作。可以通过这个，比如说万象台的关键词推广或者是说万象台的人群标签推广人群推广这样的一个模式。这新改版之后，这个名字起的真的是非常难受好，中期优化。修正人群标签，适合阶段新品刚开始操作的时候上标签然后中期优化的时候修正人群标签，可以基于这样的一个目的去推广。那么基于说怎么去上标签，我们后面会有相关的课程来讲清楚这个怎么去做，好吧？好，第三个就是低价引流。低价引流呢，我们要解决的问题是，第一个，以低价获取流量为目标就是低价拿到流量，而不是说我们要多么的精准或者是说多么高的流量，就是以低价获取流量，实现低 PPC 的引流，实现高投产，是这样的一个目的。核心点呢，就是通过大量的加词，比如说标准计划我们可以通过大量的加词，或者是说批量建计划去推广，以量来抗衡概率，来对抗概率，解决 PPC 太高的问题。如果一个计划呢，你以这个少量的词大量推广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这个点击的成本是非常高的，这个时候你的就很难解决这个低价引流的问题了，对吧？所以我们想要解决低价引流呢，一般就是一个计划小预算，或者是说多个计划批量推广的方式来解决这个低价引流的问题。好，适合的阶段，你产品运营的各个阶段其实都可以进行这个低价的引流。好，这是关于低价引流计划。然后第四个，投产计划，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就是通过推广直接实现盈利然后核心点呢，就这个就是直接花钱，然后开始考虑赚钱的。通过人群关键词的优化、地域的优化、出价等元素的精细化投放，实现高投产。这是高投产的计划。一般什么样的计划投产比较高呢？像收割型的计划，主要针对新客投放的计划，它的投产就会比较高像低价引流计划其实也能实现比较高的投产。适合的阶段，产品运营的各个阶段，但主要我们想要拿高投产的时候，一般是在这个链接进入到平稳期的阶段，这个时候呢才能进入大量的收割。如果太早的收割的话，很有可能会导致这个链接起不来免费的流量当然，如果你不要免费流量，只管投产的话，那你可以在产品的各个阶段都可以切入这个高投产这样的一个计划至于说怎么开高投产的计划，我们后面会有讲的第六个就是拉自然流量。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搜索流量的快速的爆发，或者是说推荐流量的快速爆发或者是说推荐流量。这是我们这个计划要解决的一个目的，要解决的一个问题核心点就是通过预算的快速递增，带动收藏加购的增长和真实成交的增长，从而撬动搜索流量或者是推荐流量的爆发。重点还是考核产品自身的转化数据，不要觉得花钱多了就一定能够爆起来适合的阶段就是产品的成长期，以及解决了基础数据以后一般在新品上架后的7天左右。为什么是7天左右呢？因为前面的几天我们需要去做产品的
各种测试啊、优化等等啊，去做很多的细节。做完了之后呢，我们才能进入到拉流量、拉免费流量这样的一个阶段。至于说怎么通过付费推广来打爆免费的流量，我们在后期的课程当中还有专门的有这样的一节课，到时候大家详细把那节课看看就好了啊。拉自然流量的时候，这里面一定要注意一个点，就是它的前期的投产啊不会高，为啥呢？因为这个阶段我们主要做的就是刚刚我们讲的核心点是实现是吧？这个收藏加购的快速增长。收藏加购快速增长的时候，我们肯定这个阶段不太考核我们的投产问题，主要考核的收藏加购的增长。只要加购量能够起来，这个免费的流量才能跟着爆发。所以这个阶段的投产不会很高啊。一般这个阶段我们开什么样的计划？怎么操作？在后期咱们有一个拉自然流量的这个课程里边，咱们会详细的讲到。第6个就是拉新。拉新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就是实现收藏加购量的快速增长。拉新是什么意思？就是拉新客嘛，增加新客的增长。新客就是指的收藏加购我们产品的客户，这个就是新客啊。然后我们的核心点就是拉新人群的测试和设置，以及拉新的关键词的选择。拉新你要投什么样的人群，设置好了这个人群之后，它才能拉新啊。至于说怎么拉新，我们也会有专门的课程讲如何拉新啊。拉新的关键词怎么选择，什么样的词更适合拉新，什么样的词更适合去收割，这个我们要去分清楚这个不同的关键词，进行更精细化的设置，才能产生相应的效果啊。拉新成本的控制，拉新呢，我们虽然说是为了实现收藏加购量的快速增长，但是你也要考虑拉新的成本，比如说通过直通车的拉新啊，它的成本就会比较高啊，就是现在的万象台无界里面的关键词推广，它的拉新的成本就会比较高。而我们开很多的高客单的产品转化周期比较长，你可以通过人群推广，就是叫引力魔方的推广啊，在这里边进行拉新的时候，它的拉新的成本就会很低啊，所以我们也要去考虑自己拉新成本的问题啊。还有就是如何放大拉新规模，在拉新的时候，我们如何结合我们的人群啊，结合我们的展位啊等等，来调整、来放大我们的拉新规模，这些是我们在拉新的过程当中需要考虑的问题。适合的阶段，产品的成长期和活动的蓄水期，这个阶段呢，就我们需要去进行这个快速的拉新。好，第7个收割。收割计划要解决的问题就是把收藏、加购或者深度浏览的客户成交掉。那我们重点投放的人群就是他已经深度浏览过我们的产品，并且已经收藏加购过的这些人啊。核心点呢就是收割的人群设置，人群一定要设置对了。人群设置不对的话，它就很难实现这个精准的收割啊。人群的设置、关键词的设置、位置的设置啊，包括这个位置的设置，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这些搞对了，那我们才能产生好的收割效果。收割的计划呢，我们在后边的应该是在第10几节课程，在关键词推广计划里边会有一个详细的讲如何去收割，在人群推广计划里边也有讲如何进行这个收割啊。适合的阶段，产品成长期和稳定期以及衰退期啊，包括活动期间啊，以及这个活动要到末尾的这个阶段，我们都要进行这个大规模的收割，这是收割计划。而线上获客呢，要解决的问题就是第一个拿到这个客户的线索，什么意思呢？就是拿到客户的联系方式嘛。线上推广这类的产品呢，是针对这种比较冷门的产品，他们在线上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成交的，主要就是拿曝光，让客户看到你的产品，并且咨询你，拿到客户的线索啊，拿到客户的联系方式，然后通过后端的电话呀，或者是面销啊，或者是朋友圈的方式进行销售啊，这是这类产品的一个特点。核心点就是通过创意图优化，提升询单率，有效控制询单成本。适合的阶段呢，就是商品的全周期。这类产品呢，我们有专门一节课，就是讲冷门产品的线上获客的玩法。那这种产品的打法，重点关注的就是获客的成本和获客的量，以及获客的这种询单率啊。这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讲的这个付费推广的思维。后边呢，我们会逐渐的开始讲这个落地实操的细节。好，这节课我们就讲到这里。